现在要去干嘛？谁送你上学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来妈。把我们来姐先送到学校去，然后直接去医院。这个时候咳得我难受，咳了20几天。今天的天气太漂亮了，蓝天白云的。我挂的是8点44的，最早的到医院门口刚好8点43。本来想挂到区医院的，发现区医院没得呼吸科了，查不到，所以暂时定到10月1号。现在先到这个医院去看一下。拿了一个坐诊先到，就那个标签儿。现在准备去找医生。医生建议我到区医院去，拍个 CT， 他可以检查下我的肺部有没有发炎，然后看下小结节到底啥子情况。所以今天的话，拿点油。他感觉小儿的油，来姐经常吃这个油。先解决哈燃眉之急。今天早上凌晨3点的时候，特首帮我联系了，然后搞得我去测速做手术。这个拖得太久了，其实已经到医院拿了2次的药，然后一直药好不好的，鼻子也不痛，然后也一直咳。上班去了，朋友们，拜拜。